近日，沈月出席活动时身穿荷叶边袖口的长袖薄纱长裙，薄荷绿内衬短裙，裙子浅浅的薄荷绿色是很适合她乖巧气质的。沈月这样的颜值真的很有辨识度了，而且沈月年轻，脸上的胶原蛋白宣示着她活力满满，复古范又显仙气。恰巧的是，杨紫之前出席活动时也穿了同样的衣服，两位都是人气小花，同件礼服上身效果却大不相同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